云端的那个 Google 试算表啊，试算表里面的话呢，当然有很多功能，其实跟那个 Excel 的试算表很类似啦。也就是说，以后假如说你 Google 的试算表也熟悉的话，那也就是如果你电脑里面没有 Excel，其实你也可以做一些统计分析的动作，甚至在里面呢，它也提供类似像入日去期，甚至可以写一些程式的动作哦。那今天的话呢，我们再来看一下有关就是说那个文字云的部分。那待会稍微看一下啦。所谓的文字云，其实顾名思义嘛，就是把文字把它做一个所谓的视觉化的呈现。那所谓的视觉化呈现，应该大家应该对这个文字云应该不陌生吧？就是说，比如说像文字云里面所强调就是说到底哪一就是一篇文章里面的重点在哪里？也就是说如果我们用文字云去呈现这个《论语》的话，那你可以发现其实它里面最多、最重要的这个最常出现的一些相关词汇你会发现可以看得出来了，从文字云里面就会非常的清楚哦。那里面你可以看到，它最常出现不外乎就是什么君子，还有孔子有没有？然后还有所谓的子路、子贡、夫子、孔子曰等等的。那当然了，这个地方如果用个文字云来呈现的话，你会发现一下就可以看出，说一篇文章里面的比较凸显的地方了。那也就是说，所谓把那个一个文章用数量来呈现，OK，它强调是数量那当然，以前我们在了解经典的时候，其实通常不会用数量的。不过我觉得可以换个角度去思考，如果用那个文字云来呈现一些经典的话。那应该怎么做？首先的话呢，当然请各位找一篇文章。那文章的话呢，当然我们假设了用《论语》来做练习的话，那第一个当然你要先找到那个有关《论语》的相关的文章那你可以在 Google 里面搜寻《论语》的全文，其实里面应该一堆，有没有？你打一下那个《论语》。论语全文好了，好吗？这应该就有了。那当然我们可以把它怎么样？可以把这个文章给抓下来你看这个应该 OK，这个是珍藏版，这个不需要中那当然这边也有找第一个这个就是了。那当然理论上我们会需要把这个文章给全部抓下来。那全部抓下来之后特别注意就是说。如果我们要喂给那个文字云，文字云这边其实是有一个服务，这个服务的连接在这里，在开头第一页地方，你点选那个连接，它会有一个这个网站这个网站基本上它有说明一下，它这个地方，为什么要制作文字云，它这边相关说明，还有进阶开发，甚至这个文字云它可以连接程式，也就是说你也可以用程式来做更多的变化不过如果假设你没有要那么多的变化，你只是要画出那个文字云的话，那其实几个方法。第一个的话不外乎什么，复制贴上，也就是说你可以把《论语》但如果假设啦，你只要练习，你想说学而第一就好，把学而这一篇把它怎么样，把它复制起来，Ctrl+C，当然你也可以贴上就可以了，OK 然后按开始，它就帮你绘制了。另外还有一种档案的方式，档案的话呢，就是你要把什么，比如说《论语》的全文，把它存档，然后喂给它就可以了。比如说你这地方按下开始，它这个地方就会马上帮你把这一篇里面最重要的字出现最多的，帮你做呈现。那当然你可以怎么样？你可以重排，它会重新，或者是配色，配色可以按照呢你喜欢的颜色，然后另外形状。那么形状你也可以做其他不同的变化，甚至你还可以编辑一下它里面的字词，比如说里面的词词汇，假如说有一些你觉得子曰好像出现太，子曰应该都是固定的，而且字太大的话，那你可以把它删掉。比如说这个不要，你可以甚至可以 delete 掉，这个词汇，那你会看到其他的词汇那配色可以改一下啊，因为一般习惯上它有这么多配色，然后形状的话你可以选一个。其他的话还可以放大缩小比如说你觉得这太大，把它缩小放大，甚至可以怎么样，把它散开聚集，OK，这些功能的话甚至呢，你可以把这个图最后下载，它会把这个文字云最后呈现出来这个图可以把它下载下来，甚至可以做分享那因为你会发现只有学而篇的话其实好像太少了，所以呢，如果说我今天假设要做一个练习。
哎，我希望哈可以把全文，那这样全文几个方法，要不你把它全选贴过来。不过我印象中贴过来哈，时间会跑比较久，因为贴的资料太多了。好，轮椅我记得好像多少字啊？18000字嘛，好像印象是这样，18000字左右。哦，18000字说真的要背起来，其实也不是那么困难，但是要把它背起来，其实也不是那么容易的了。哦，OK，要把18000字全部背起来哈，其实也不是那么简单的事情。那以前呢，我们那年代是有读过《论语》的，不知道你们后来是不是把《论语》把它啊从什么文化基本教材吧？你们有读文化基本教材吗？也有嘛哈。然后那时候念研究所的时候哦，哎，真的有个同学太厉害了，他居然把18000字哦全部背起来，朗朗上口，他真的是孔子的信徒啊，OK，18000字。那我有一次我想说考考他是不是《论语》真的这么厉害，全部背起来。哎，结果我问他说，哎，在那个《论语》里面出现几次子有？结果你知道吗？他居然可以把子有出现的在哪一篇的哪次数哦，全部马上告诉我，哇，比电脑还厉害。但是我觉得这种人应该是非常非常少，好，把18000字哦全部都背起来。甚至他好像也背了孟子啊，不过孟子的这个字数比较多，他好像也没有全背，但是他基本上孟子也非常熟悉哈。那只是说啦，因为电脑的长处哦，就是处理这些资料其实效率会比人来得快，而且人的记忆会衰退，随着年龄衰退，慢慢其实忘记了。但是电脑比较没有这种记忆上的问题，反正你记下来，除非说那个什么词区毁损啊，不然说真的该有的还是会有哈。所以待会请各位试一下，第一个，而且可以把它贴一篇；第二个的话，我们用档案好了。档案的部分，不过哈，请各位注意一下，如果你要用档案的话哈，可能要注意一件事情，就是呢，我们需要把这个什么《论语》的全文，有没有，把它变成一个什么它需要的一个档案，而且哦，他还特别强调哦，它的编码方式呢，一定是要 UTF-8，OK。所以呢，我要怎样把它变成 UTF-8？跟各位讲，一，你先 Google 《论语》的全文好了，第二个话找到。那如果你要把它全部，那我的习惯这样，我是把这些资料啊，你先选啊、先选第一行有没有？然后呢，把这个卷轴移到最后一行，最后一行应该在哪里？在这里了哈。那我是建议啊，你不用一直选啊，因为哈、这样一直选下来很容易。非常的第一个非常久，第二个的话很容易选不到，就又要重新选，很浪费时间。所以比较快的方法，你先选第一行，然后按 Shift 键，再去点选最后一行。Shift 键按住对哦，然后再点最后一行哦。有没有发现？这样从头到尾哦，就把背选起来了。OK，好、另外还有一招啦，Ctrl A，不过 Ctrl A 是全选。啊，全选可能会选到旁边不需要的东西，所以理论上用这一招应该是最快的哦。然后再按 Ctrl+C 复制一下，接下来呢我们要把这个文章变成档案，所以的话，而且是要 UTF-8，那放哪里比较简单？当然最简单的方法，你可以找一下记事本，因为我们这个好像是 Windows 11吧好像我现在点下去就出现啊。如果你没找到的话，你可以到。好像 Windows 里面的什么附属用程式里面也有记事本啊，打开记事本，打开之后把它什么 Ctrl+V 贴上，贴上之后的话呢，接下来呢，我们就可以把它存档了。啊，存档的话呢，特别注意我是建议你可以把它用另存新档啊的方式。那里面的话呢，请各位注意一下，我把它存在哪里？存在桌面也许我这边先把它存在我的桌面上面。OK，好，桌面，然后呢，名称也许叫《论语》好了。那另外还有一点哦，编码方式请各位注意一下，一定要是 UTF-8，因为如果你不是 UTF-8 意思好像如果是 ANSI 的话，那你喂给那个文字云，它会变乱码这一点可能要特别特别的小心，把这边改成《论语》。OK，好，那这样的话呢，把它存在桌面，按存档。好，那这样的话呢，我们《论语》基本上就把它存档完毕了。接下来，这里好像没办法算字数。如果你要算字数你可以把它贴到 Word 里面。Word 里面其实是可以统计那个这个字数是多少好，那再来的话呢，我们已经存档之后的话，接下来呢，你就可以在文字云里面浏览一下。
浏览之后的话，跟他讲说，哦，我的轮椅在桌面上面，桌面在向上一层吧，哈，向上一层，然后桌面上应该就有个轮椅的档案，这个档，然后把它开启，然后按开始，这个时候的话，他就会帮我怎么样？哎，有没有看到？他等于是把所有的档案都喂进来，然后呢，就会出现哦，最多出现的词汇，当然又是子约了，因为所有轮椅开头一定都是子约，所以当然子约不是重点。所以怎么办？一样啊，你可以做编辑，可以把这个有没有？因为它基本上它会先帮你做什么？切割它的词汇，好，切割完词汇之后的话呢，哎，再去把它用图形的方式呈现出那个数量，哦，所以你可以看到了哈，哇，子约总共是出现几次呢？452次，哦，所以在论语里面出现的次数这么多，OK，那当然这个不是重点，所以我可以把它删掉。哦，然后，其实"额部"好像只是一个，它不是一个词哦，所以其实如果你不需要，你也可以把它 delete 掉。那你会发现哦，夫子对曰可以，可以应该不能算啊，哦，所以有些词啊，"如也"这个其实也可以把它 delete 掉，等于是说它不是一个词，那你可以再把它 delete 掉啊，哦，然后最后把它呈现出来，按确定好了，OK，那你可以看到。最后得到的结果就类似这样，所以其实你可以看得到的哈，当然以那个数量，就是以量化的角度来看，《论语》它的重点应该在哪里？其实很明显的嘛，就是要你做一个哈君子应该做的事情，所以就是简而言之吧，哦，看得出来，它应该就是教你怎么样成为一个君子应该。如何面对一些问题，该怎么应对的，应该是什么方法还是什么决策吧？好，OK。那其他的话呢，还有哈，很多是他的学生，所以你会发现哦，孔子的学生出现最多是哪一个？有没有子路吧？哈，有没有子路在这里？子贡有没有？然后颜渊呢？颜渊好像也有，不过颜渊就少一点点。不过颜渊因为寿命不长，所以哈，后来就没出现了哈。那子路好像后来去魏国当什么？当司寇还是当司马？就后来打仗的时候哈，哎，就被杀死了，而且被砍死之前哦，还跟那个士兵讲了，等我一下，我要把我的衣冠先整理好，你再把我杀死。啊，最后好像被剁成肉酱还是，哦，不，我忘记了，反正就是。结果其实也不是很好了，OK 哈，诸如此类，像还有子贡，子贡好像出现的蛮多。印象中是不是子贡是个商人，是不是？他其实是非常有钱的，有点像现在的那个郭台铭的角色。就郭台铭居然也拜孔子为学生，可见得哈，孔子在当时应该是非常有影响力的。OK 哈，像那个孔子被困在陈蔡之间，好像也是子贡哈。去帮他跟楚国求救兵来解救他们，OK，哦，所以其实子贡好像在当时还蛮有影响力的，OK，好，其他的话呢，大概哈，我们就把这个文字云做出来啊。最后呢，我们这边其实还是会有个作业，这个作业的话就是说，请各位哈，第一个先做《论语》啦，啊，第二个你当然不是每个人都很喜欢《论语》，如果你不喜欢《论语》没关系，你可以去找别的经典，OK，太多了吧，哦，你可以找现代的。你也可以讲古代的啊，你说老师我不喜欢古典文学，我喜欢那个现代，我喜欢张爱玲的文章，OK，可不可以？可以啦，好，OK，张爱玲她的文章里面哪些是重点，我也蛮想知道的。像之前好多同学哦，还蛮认真的去做什么，就是张爱玲里面的文章哦，里面所呈现出来的哪一个意象是最多的？OK，她用文字把它呈现出来，OK，其实这个地方也 OK。啊，最后其实你可以把它下载，比如说这张图你就 OK，你不需要特别自己用那个截图软体啦，其实你可以按下载，它就会帮你下载出这个图哦，所以你再把这个图打开，你会发现哈，哎，我们用什么开？用这个相片好了，哦，它就会自动帮我把这个图有没有，就直接秀出来了，OK，所以其实这个文字云基本上哈，还蛮贴心的，OK 哈，已经基本上大概该做。那其他当然，你如果想说老师我不喜欢这个编排，我想要换个形状，可以哦。你可以编辑里面的词汇，可不可以？然后放大缩小这些也都可以自己再去改变。
啊，最后记得就把它下载下来，这样就 OK 了哈。那这个是第一个练习啦。不过你会发现哈，当然我们不因为因此而满足这样的现状，因为《论语》才18000字，说真的啦哈，在文献里面哈，古典文献里面算是非常小咖的，18000字。你随便找哈，比如说我这边底下还有一些其他练习，你可以底下可以看一下。其他当然如果你要用比较少的像三字经呈现出来，其实重点就在两个字，叫不学。为什么不学这么多 ？OK 哦，其实重点应该叫你去学习啦，不是叫你不学哈、那另外的话还有就是说有一个网站哈、这边像《红楼梦》，我觉得《红楼梦》应该还蛮想知道说到底《红楼梦》的这个重点在哪里哈、其实我在这边有找到一个网站，这个网站叫什么？天博阅读室。有没有阅读室哦？那里面的话，他就把所有的经典哦，都帮你放在这上面。我觉得他这地方有一个优点，就是说哈，它可以让你怎么样？让你去下载，因为总共120回啦。那像《红楼梦》120回好了，其实我还蛮想知道那个《红楼梦》哦，最后跑出来会是什么结果？到底哪一些词汇是最多的？可是你会发现哦，光那《红楼梦》哦，一回的字数哦，就接近10000字了。好像差不多7000-8000，你们可以算一下吧，你贴到 Word 统计一下，大概差不多8000字左右吧，哦 ，OK， 所以啊、如果120回加在一起的话，就大概100万字，我估算过，大概100万字，哇，100万字，可是会有个问题，就是说呢，哈、我们要做文字云之前，第一件事是要先把资料整理好，哦、所以呢，我们有120回，那120回呢？我们假如说需要把它120个全部都放在一个档案里面的话，那你变成你需要怎么做？可能还是一样啊，选第一回有没有？然后像刚刚一样，就这样卷到底下，然后按续不见，有没有？然后这边，应该贴到这里。那如果你贴到这个记事本的话，那你可能要这样重复做120次，对不对？所以哈，跟各位讲一下，后面我顺便要补充一个东西，我觉得应该你们大家都应该要学，因为现在所有资料都在网络上。然后有个问题就是，如果呢你以前的做法是都 Ctrl+C、Ctrl+V、Ctrl+C、Ctrl+V， 那如果说你今天有大量资料，像现在很多资料都放网络上，好，那如果说你不希望这样做的话，其实哈你就应该学一个东西，叫做叫做什么？网络爬虫，有没有？那爬虫的部分的话其实就是什么？就是你可以不用动手，它会自己全部帮你存好档。但是哦 ，OK， 没电了哦。但是的话当然相对的难度一定是非常高了哦。而且哦，我们这边会用到一个程式语言叫做 Python， 应该有听过这东西吧？哦，现在最夯的 Python， 因为你可以。如果你到书店去找只要是程式语言、程式设计相关的电脑书籍的话，几乎啦哈，90%都是 Python。奇怪了哈，现在才太热门了。那因为这个有点难度了哈，所以哈，我跟各位讲，你们不用太担心。待会的话呢，会有需要写程式的地方，你只要会 Ctrl+C、Ctrl+V， 然后看懂关键的地方，修改一下。你就会写程式了，所以待会我也会提供给各位写好的程式码了，而且把画面截图给各位看，所以其实程式在这里，有没有？如果你要把《红楼梦》全部抓下来的话，基本上程式没有几行，就是这些而已，就可以把《红楼梦》全部抓下来，那你就不用 Ctrl+C、Ctrl+V， 所以相较之下，如果你会用程式的人你应该就回不去了，就没有人想说啊。每天在那边 Ctrl+C、Ctrl+V 真的是太 low 了，而且完全没效率哦。而且如果你今天做了这一件事，明天还要再继续 Ctrl+C、Ctrl+V， 那这样子的话说永远无止境的轮回嘛。所以现在职场上呢也是有个趋势啊，就是如果你不会写程式的人，真的可能我们还是要考量。为什么？因为会写程式的人一劳永逸，不会写程式的人每天都在做重复的事情。所以我是建议啦，如果你完全对程式一无所知的同学啦，可能还是要点心理准备，因为你可能未来到职场上面可能你会面临到一个需求啦，专业技能的需求，就是可能你还是要懂一点程式。OK， 我会发现你们可能在毕业之，尤其现在还蛮越来越
是普遍性的哈、哦。OK， 所以请各位先试着哈、哦，打开那个云端应用的单元，第一单元里面的144哈、哦。OK， 把画面先还给各位试试看哦。然后呢，先试着，也许你用贴的看看嘛，贴一个，哎，有吗？看有没有还给你们？嗯，等一下自行操作 ，OK， 好 ，OK， 哦。